真的会昏倒。之前一直觉得空空的嘴巴上有一颗痣很有特色，很可爱。直到开始学会飞之后，因为凯克鹦鹉的飞行能力不佳，加上他才刚学会，常常就是乱飞。有一天他就很大力的去撞到镜子，结果竟然变成2颗痣。我去翻他更小时候的影片，才发现他以前根本就没有痣。原来所谓的痣就是乌青，然后现在还从1个变成2个。你有看过你们家的鸟宝做这一个动作吗？无意间拍到空空做了这一个动作，因为是我第一次看到，我觉得真的太可爱了，所以立马发了一个限动，就有鸟友回我说这是涂料，是一种表示友好或发情的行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Bill。你有看过你们家的鸟宝做这一个动作吗？其实是这样的，偶尔下班回家，我记录一下他们等我的样子，结果无意间拍到空空做了这个动作。因为是我第一次看到，我觉得真的太可爱了，所以立马发了一个限动，就有鸟友回我说这是涂料，是一种表示友好或发情的行为。立马想到空空前几天在我手上也有做这个动作，我就问他，结果他回我是在吃。如果有事情没有办法马上决定的话，家里有文鸟的人会怎么做呢？我选一个。哦，好，就是这个。它是要床条款。小郭，你选床条款是不是？如果有事情没有办法马上决定的话，家里有文鸟的人会怎么做呢？准备2个天。过来，麻烦你了。我选一个。哦，好，就是这个。小郭的决定。小郭要哪一个嘞？他是要床条款。小郭，你选床条款是不是？你有看过这么湿的小鸟吗？
当你想翘家又遇到猪队友时，网友林小佳日前在脸书社团分享一段和尚鹦鹉开门的逗趣影片，画面中由右至左分别为米米、米果、小白。林小佳表示，自己会在他们吃完饲料时清洗他们的食盆，这时他们就会开始开门。当一只开始咬门，其他只就会跟着一起，只是他们的节奏通常不一样，所以就出现了同心不协力的搞笑画面。另外，他们还有2位室友小绿、悠悠，一样会发生相同的情况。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好笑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很可爱哟。好可爱，有的好笑，喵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好可爱，好好笑，好可爱，可爱哟。